我是觉得好像这些饰品啊都是一种纪念性，对我来讲是有一种恩情。今天我觉得都很漂亮，因为我本身就很喜欢伯爵这个品牌。要看场合，很难说差不多都有。我想女孩子嘛，都差不多都很喜欢各种的珠宝。我想耳环、戒指这都要成套的，应该是一起的。哦，你如果说钻石、红宝、绿宝、祖母绿这些的话，当然我最喜欢的还是钻石。我在前年我的生日的时候掉了一颗祖母绿，那个是8克拉 carat， 旁边全部镶钻石的，掉在饭店里。那一个礼拜之后我才发现，我觉得适当的佩戴是很重要的，尤其是像我们参加各种场合要看情况。各位珠宝之星杂志的朋友们大家好，非常的高兴今天在这里有机会跟大家见面。在这里我也祝福朋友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谢谢大家。